YAHOO 2月9日讯息，近日一名在英国伦敦国王学院读博华人男子因癌症去世，却引发了一场遗产争夺战，让人唏嘘不已。这名年仅31岁的华人男子名叫刘坤肯雷尔，音译，他当时正在攻读医学统计学博士，但在2015年却因癌症不幸英年早逝。刘坤生前照片，刘坤去世前的一个月，他才与女友吴璇斯汪吴音译结婚，并签署一份遗嘱，宣布要将价值43万英镑约合375万人民币的房产留给妻子。但这一做法让刘坤在中国的父母得知后愤怒不已，于是两人与儿媳妇陷入了漫长的法律纠纷。刘坤妻子吴璇，刘坤的父母刘卫东 YW 音译和康亚利 Young Li Kang 音译对遗嘱提出了质疑，因为他们表示儿子在之前承诺过会让父母搬去和他一起居住，如今吴璇却成为房子的继承人，这让刘坤的父母相当气愤。我们在2012年之前一共资助过儿子 32.5 万英镑约合280万人民币买这栋房子，儿子说过让我们退休后和他一起住，但现在我们却连进都进不去。刘坤的父母在法院外，刘坤父母的律师表示，买房子的这笔钱是两人一辈子生活积蓄，其中还有大部分是亲戚资助的，他们认为最起码也应该拿回借来的钱。吴璇是在2005年与刘坤在曼切斯顿相识，他表示两人交往后就同居了，并在2012年订婚，这栋房子是订婚时男方承诺的聘礼。吴璇还说他的父母也拿出了20万英镑约合170万人民币资助他们买房和其他开销，房产所在街区。但刘坤的父母则称他们是在2014年才知道儿子与吴璇的感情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，两人都说儿子并没有认真花心思恋爱，在他们得知儿子生病后立马飞往英国，在医院为儿子和吴璇举办完婚礼的第二天，我们才知道儿子得的是癌症。后来我们参加外儿子葬礼，吴璇还拒绝我们进入儿子的住所。在吴璇的证词中，他则表示怀疑刘坤父母所谓到英国养老需要住房的说法，甚至他怀疑二人因为受签证限制而编造出来的说法。目前这场纠纷还在进一步审判中。